这也是咱们那个三仙宝叶三仙里边的晚霞，这个颜色特别漂亮。嗯，就是这晚霞多漂亮，特别粉。当时我是很迷恋它的。它边上的叶儿，它一老了就先从这上边了。对，它这种是正常消耗，因为我控水控的厉害。我控水的时候呢，咱们的目的就是为了长下边的杆子。杆子，你看我养，虽然它上头不大，但是我养的肉肉都是特别粗，对，都是大桩子的。我就是控水控的特厉害。控水的时候呢，我就是它就自然消耗它底下的叶片，它消耗咱们自己叶片的这种营养。你看，叶片一定要到这种程度，干掉了咱们再掰它啊。像这样的啊，一定不要掰，因为你掰掉以后，它还会继续消耗它上边的，是一样的。多肉消耗它下边对下边的叶子是很正常的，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，不要说它一干了我就给它掰掉了，那你掰了它还会继续往里边消耗。不能总是轻易掰。不能老掰它，如果你实在看着它难受的话，你可以用剪刀给它剪一下，下边留着就行了。这些都是需要咱们平时需要注意，特别是夏天，如果你掰叶子它容易特别容易坏。